将陈姑娘好大的架子，那裴洛已经昏迷不醒了，他消受不了这等艳福，我王母来替他消受。你放开！放开！你自重！没事吧？妖怪！妖怪！说我是妖怪，我看你是死鬼，这就倒了，太弱了吧！ 你不知道自己是妖吗？竟然在凡人面前使用妖力，如果他们把捉妖师请来，可怎么办呀？将臣，你别听他乱说，我不是妖怪，我刚刚就轻轻一打他，他自己就这样了，我都没使劲儿。我，这是什么？我自然也是妖。 我是昙花精，为了隐藏身份，一直不敢使用妖力。若非同族，当初我又为何要救你？我是妖，你也是妖。怪不得班主每每问起你的来历，你都瞎话连篇。我以为是别有隐情，没想到你真的对自己一无所知。你体内阴寒极重，因而身带青斑，灵力虚弱，毫无妖气，着实古怪。 这消息来得太震惊了，不得缓一缓。不过我身为人的时候，这个青斑就治不好；那我是妖，这个青斑也治不好。那当妖也没什么意思嘛，依旧还是个丑八怪。那你也是个行侠仗义的丑八怪。不过这个王公子被你的妖法所伤，估计跟太监也没区别了。这南都妙龄女子的心腹之患，就这么被你给除了？ 那我还挺厉害的。哎呀，待他醒来，必要发难。你还是速速逃走吧。这个你拿着，出了城一路向西，到花隐山山林找花精族族长。他见到此物，会给我留个情面，会收留你的。那你怎么办啊？你跟我一起走吧，不然他醒了，你该怎么办？裴洛在哪儿，我便在哪儿。 他病重，时日不多了。我妖力微弱，救不了他。若有一日他去了，碧落黄泉，我们总会再见的。人性复杂多变，情之一字实难参悟。你妖龄尚浅，还不懂这些，终有一日你会明白的。快快去吧。江辰，你是我在凡间第一个好朋友，我会想你的。 今朝别后，我希望我会走遍四海，像你说的那样，品悟凡间的五毒六妄、七情八苦。希望可以明白什么是爱恨情仇。若是有一日，我可以写出刻骨铭心的戏本。什么若是？你一定可以的。到时候无论何时何地是何境遇，我都一定赶到替你演这出好戏。嗯。